是珊珊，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2026年澳门欢乐春节无人机烟花演出，一共有3场演出，在春节期间给大家带来精彩的演出。那么如果不去澳门呢，在珠海哪个位置观看会比较好呢？我今天就来到了这个位于珠海横琴金融中心大厦这里，到时候大家就可以在这里观看就 OK 了。每年呢都会有很多珠海本地的朋友都来这里观看的，届时这周边会有交通管制的。自驾车的朋友呢，到时候看现场的指示停车就可以了。那么演出时间分别都是什么时间呢？第一场烟花表演，2026年2月19日正月初3晚上9点45分；第二场烟花表演，2026年2月23日正月初7晚上9点整；第三场烟花表演，2026年3月3日正月15晚上9点整。以上时间你们都记好了没有？关注我们，了解更多珠海澳门旅游攻略。我们这个视频就到此结束了，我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马到功成，拜拜。